周一的第一单，龙嘉机场144块，高速费9元。发起收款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我是没事爸爸。礼拜一早上的8点钟，现在到龙嘉机场了。这还是我买这台小车以来第一次接单上机场。这还得感谢我的这位粉丝朋友正好用车联系到了我。现在在机场排队区域现在是115位，估计得个3个多小时左右吧。但是第一次来嘛，也不想空跑下去，在这补一觉吧。今早起来的太早了。礼拜一的机场比较火爆163个车，我现在排到第99位，估计得个3个多小时吧。等着。2 hours later， 来单了，在机场排了3个小时队。这单不错呀，机场到高新的喜来登出发。订单结束，到益田喜来登了，110块，加上高速费32块，23块，这加错了。吃饭啦，今天中午在卖场又来卖场了，吃了一个小饭包，8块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刚刚吃完中午饭我又来广汽丰田4S店了。今天来做首保现在车刚刚跑5000公里，也挺快呀，这才不到1个月的时间。然后做个首保，首保是免费的今天粉丝赏饭吃又接着一个粉丝订单，这是一个大单得跑60公里去接人，然后送到汽车厂，出发。Hello， 家人们，晚上好现在是晚上的6点半，从农安回来了，现在落地汽车厂。这一路真是不怎么好开那边的路比较破，而且大车比较多。然后呢，这一单给了200块钱，然后今天加上滴滴端上367，去掉30块钱的高速费330，今天一共530块钱，流水非常满意都是托了粉丝朋友们的福，谢谢大家。然后今天这位朋友呢，可能今后的一段时间还是会用我的车，每天早上我去给他送去正好离我家也不远，这样式的话我就不用起早了，而且这一上午的收入也还有保障挺棒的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